台湾也有惊险画面哦。虽然台风的风雨不大，不过还是有一阵一阵的强风。在今天的中午呢，就有市区一家服饰店的招牌被风给吹落了，砸中了停在路边的4辆车，还好没有人员伤亡。 或从天降停在路旁的车辆，不是后照镜整个被砸断，要不然就是车身钣金凹了一个洞，挡风玻璃破裂，车主急忙赶到现场，完全傻眼。我身躯讲有听砰者，我跳这无红线，平啊讲即块讲弄安尼啊，弄啊歹去啊，安尼要怎？ 服饰店门口一片狼藉，2、3楼间的一整排木头装饰墙面，很有可能是因为长期风吹日晒腐蚀严重，中一阵强风导致木质招牌掉落，砸中停在路边的4辆车子。这也是无妄之灾呀，就是风比较大，所以它慢掉下来，这样。然后因为刚好旁边红线那个地方都有停了大概4辆车，所以有伤到那些车子。业者啊，也充分表达诚意，然后也到我们派出所这边。 跟这个4部车的车主啊，来做达成一个和解。南马都台风过境台湾，中部地区没传出严重灾情，原本车主和店家都松了一大口气，但是也没想到一阵强风会造成财物损失，幸好无人伤亡，而店家愿意负起所有的赔偿责任。民主中部综合报道。